好，来继续来看美国新冠病毒确诊的病例数，就得要达到390万例了。其中人口上多加州，这个疫情恶化甲真紧，是排伫纽约的后壁。第二个确诊的病例超过40万例州。若讲到美国的疫情实在是有够惨，疾管局甚至来透露讲，这个实际病例数恐惊是统计数字的24倍。这个美国的总统川普总算公开来强调讲，挂喙安、保持社交的距离是一种爱国的行为。因为防疫做了无好，民调支持率输对手15%。美国总统川普头一摆开4月份以来头一摆疫情简报，记者会上，川普总算讲出伊家期待，并且替家己辩护。We're asking everybody that when you are not able to socially distance, wear a mask. I have no problem with the masks. Anything that potentially can help is a good thing. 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用画面甲吐槽川普输咧害电话，别人拢挂喙安，伊唔肯挂，因为川普讲这句话，互人惊到。It will probably, unfortunately, get worse before it gets better. 依照美国疾病管制甲预防中心的估计，美国确诊的人数恐惊是官方统计数字的24倍。拜全美国一天新增加死亡病例是1029例，是5月份以来上悬的纪录。包括加州在内27个州解封的措施拢打动啊，不过加州的疫情依然挡袂牢。8日总共确诊病例数超过40万，是纽约州以外第2个超过这个关卡的州。纽约州为了自保，要求31州的外来客到纽约州的时，要隔离14天。好消息是，真个州暂停解封了后，疫情的恶化的速度有较慢。真明显，解封的速度若较慢咧，回到有限的人际接触。确实会使阻止病毒的扩散。